好，继续呢要来带您关注，就是家中小朋友要是呢在睡觉的时候呢打呼打得非常大声呢，真的要注意了。就有一名小学3年级的小红，她因为睡觉的时候打呼打得很大声，妈妈觉得很怪，所以呢就带她呢去看医生。求诊之后才发现呢，原来是因为她的龅牙导致呢嘴唇没有办法紧闭，不止呢上下的颚骨都已经变形了，另外也因为呢过敏性的鼻炎，让她常常鼻塞，更让小红呢习惯用嘴巴来呼吸，导致呢呼吸道塌陷了，所以才会造成打呼。而这医生呢，后来让这个小红的口内呢装了软式功能的训练器，再配合呼吸的训练，终于改善了。又不是大人，怎么小孩睡觉也会打鼾呢？一名小学3年级的小红，就像这个小孩一样，不止睡觉狗狗不停，而且因为龅牙，嘴巴闭不起来。求诊医师才知道，龅牙跟过敏性鼻炎，常常鼻塞，让小红不得已用嘴巴呼吸。舌头的位置就一定比较沉下去，那很容易造成这个呼吸道的阻塞这种问题。医师也说，小孩有吃手习惯，上颚窄成尖锥状，下颚骨后缩，也会导致龅牙。当你吃手指的时候，所以你上颚就不要推出来，下面也不要缩了进去，所以这就是这个问题。所以通常我们都从那个小孩很小的时候就注意到有这个问题的时候，就请他家长就带他来做治疗。要避免龅牙，医师建议可以趁小孩发育期装置矫正器，撑开上颚两边，拉平突出龅牙。小孩吃手也会被矫正器挡住，有助于改善龅牙跟打鼾。记者杨家戴荣贤台报道。